台中伫咧即个月月初到甲8月23办专区运动大会，现场是闹彩彩，毋过有选手就指出，昨伫咧办慢速垒球有赛时拄到雷公雨落甲真粗，场地做是湿湿，佮澹澹，而且真骨，全造成有投手甲pit者为着接球，全弄一个受伤。球队时间内会当放弃晋级，嘛批评教练团无拍算停赛，市府嘛无配套措施。大水雨开始了，涂骹暂时搁烂糊糊，毋过选手嘛是爱照常比赛。到第3局顶半场，马达讲出关飞球，手臂的克制甲pit者为着接球出代志咯。两人为着接球，他甲拢做伙，靠一个送伊天过来尖。昨日下晡，台中市专区运动大会举行慢速垒球比赛。迄当时是大雅队甲大安队的对决，毋过西北好直直写比赛煞无法停，带队领队批评裁判团现清场地都无写比赛，宣布停赛。已经到那个鞋子都已经淹到鞋子了，根本就没办法打了啦。都是因为相撞才停的哦。那时候假场地已经停了，没有人在打了，乙场地还在打。大安区领队不满，迄当时虽然领先，毋过天气已经无适合比赛，甲人反应煞无效，最后球员受伤，敢若会当放弃晋级的机会。其他球队嘛不满，苏当时比赛球场分做2场，毋过2区的标准煞无同，市府的配套措施嘛不足。因为假场地在第2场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开灯了嘛，我其实也有讲很大声，我说那假场地已经开灯了，为什么乙场地都一直不开灯？对，也是不理，也是不做回应。台中市府表示尊重各场地主审的专业判定，分别判定停赛了后会进行补赛，嘛会照规定甲受伤的球员申请保险理赔，了后会加强审视安全条件，甲完成后天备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